好大好大的雨啊！梅雨季节，天天下雨。洗衣凝珠、洗色片。你不要出来哈，很滑的。米糊，为啥我姐不用上去？姐姐放高考假，下次你放高考假的时候，姐姐没得放，吃吧，真乖，拜拜，真乖，起来吧，一会儿吃早饭来，起来哦。一锅蒸小笼包、贝贝南瓜还有生肉，这是你的，还有这个你可以吃一点小笼包，烫不烫？哎呦，这也拿吧。煎吧。你总拿它跟拿。吃完我们去沙漠吧，你有要买的吗？我去逛逛。洗面奶没了，买点洗面奶，买点肉。每次去菜场都买不到新鲜的肉，可能去太晚了。拿件小衬衫，走。好吵，又开始了，又开始了，真的好吵。哦。可以啊。等我一下，换个项链行。走，太吵了。走了走了。拱拱拱，你看。开始敲。那个太恶心了。太恶心了。那个装修好怕呀。那个装修好怕，妈给你送奶奶家去这样子。有连续违法拍照。这是什么？做什么？是什么？那个。坐吧，就坐这个车上吧。姐姐到前面去了。给你看一下我昨天拍的照片。好，我呀。你啊？哦，好漂亮。等一下，真乖。姐姐上洗手间去了。哦，这里怎么是油还是水？哎，姐姐记得给可乐买一个那个凤爪，她还挺喜欢吃。有时候走着走着就会忘掉的，帮我记一下，给她买个凤爪。洗面奶好像在那边。我要买个洗面奶。好闻吗？我觉得第一个好闻一点。好，那小苍兰挺好闻。猫砂有吗？还要买猫砂吗？要买了，那看一下。2袋的。哦，其实要买太阳伞，去找一下。来，给你一个试吃。来，宝宝，小饼干要不要？好吃吗？吃的小心翼翼。嗯，不是这种，我们去年买的不是这个，没了。去年的肯定没了吧？买了一个这个，那个吊带裙，蚕丝的，我觉得还挺好的。哎呦，买了一个铝箔纸。哎，你怎么下来了？妈妈买一个铝箔纸，再买个厨房纸巾。找到了吗？我没找到。啊，拿一个，拿一个，这个好大。好，楼上要带人走。楼上还要往那个方向。这先看一下有没有要买。把别的小朋友都是坐车上的，你也坐上去啊。他就喜欢这样子蹦蹦跳。还有这个。你俩逛，我跟姐姐去逛去了哈。哦，可以。哪一个？这个爸爸在那边，拿过去吧，姐姐。放到下面去，对，省得给弟弟踩扁。这边哇，这边好凉呀，好冰。再拿个排骨，嘿。我想吃那个奇异果。啊，等会买呗。哦，冷酷好冷，拿个牛奶。现在没法喝呀，还要喝牛奶糕。口味，小面包给你，要不要？要不要？拿了。拿个海苔。你也拿了个海苔啊？这个糖。我也拿了个海苔，要哪一个啊？这个也是橄榄油的，这个好像之前买过，我觉得还蛮好吃。你那个不知道。那拿你那个吧。拿这个啊？啊？我是打冰块。那你就打冰块吧，他喜欢打冰块。姐姐打冰块。对，姐姐在打冰块，我带你去。
多打2袋去。好，我们回家啦。冰。好，我们上车。要不要东西放点前面？不用，放得下。看应该放得下。就那个厨房纸巾放。不见了，不见，我给你拿。你喝水吗？姐姐都喝水了。